这个原版的音效，我花了230买了2个这个表盘之后，我的朋友给我看了一张图片，好家伙，批发价29块钱一个，3个起批，我花了230买了2个，然后有人告诉我230块钱我可以买到9个，都是一模一样的产品，就离谱。Hello， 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木春，我又来当冤大头了啊！为什么呢？我们今天这一期视频呢，是来评测这一个国产的崇皇时王的大金表。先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东西的价格啊。这个东西呢，是一个有原版音效的国产盗版，跟我之前评测那个王权盖茨是同一家的。这个东西为什么让我这么生气呢？说我当冤大头呢？是因为啊，我花了230块钱买了2个回来拍视频，然后拍完，我的朋友跟我讲，这个东西同一家厂商同一样东西，批发价格只要29块钱一个，3个起批。记住啊，4个人就能买3个起批发。也就是说，我本来230买了2个，我现在230能在他那边买到9个一模一样的货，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Later。在听这个音效之前呢，我要再跟大家重复一遍。就是啊，100多块钱那一款和这29块钱的是一样的。我们现在给大家展示的是29块钱那一款，为了保证公平，这2个真的是一模一样的。OK， 我们来听一下音效。首先是按动上面这个按键，音质呢略差，但是没有比这个原版差多少，因为大家都知道万代喇叭也就一般。其他的问题也是有的，跟之前那个王权一样。首先最好分辨呢就是这个国产劣质贴纸，然后它那个光是散不开的，边上的那个贴纸啊也是有各种贴不准翘边的情况，我都是后续去按压的，大家可以去跟那个卖这个东西给你的人去换啊，换这个贴纸是可以的。接下来是这个台词。OK， 正常按动上面按键的音效呢就是这么多，跟原版是一样的。接下来下面这个按键，你只需要按动一下就可以触发那个带击音和那个变声音效。所以说，其实你用不用腰带都无所谓了，那个也是伪联动，跟腰带的话是属于伪联动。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台词。OK， 这段台词过后呢，就是那个变声音效。音效的把玩呢就是这么多，个人感觉这一款在材质上面勉强算合格，然后呢拿在手上略轻，其实蛮好分辨正版和盗版的。当然了，我又发现一件更离谱的事情，让我觉得真的是离谱，我就已经不知道用什么词来形容了。后面我们把那个29块钱的批发价发出去之后，过了一小会儿就出售400多个，本来都没几个人买，过了一小会儿就变成出售400多个了，然后又过了一会儿，它那个价格调成35块钱了，就这个东西你都要去倒，我是真的理解不了了，就离谱，真的就离谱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哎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，扯了几句脏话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跟腰带的联动表现，这个是伪联动啊，不能在真正意义上算联动，就只是把这个插上去听一下音效而已。我们拿这个正版的啊，这个是正版的肌肉腰带啊。
开心。OK， 相信大家看到了，这个真的不能称之为联动，只能说是把它放在上面听音效。视频的最后呢，我也来总结一下这个东西吧。我不能说它好，也不能说它坏，只能说这个东西，这个看你自己吧，真的。哎，真的，这一次属实被伤到了，230块钱买了2个，然后其实我230可以买9个。兄弟们，太不容易了，给个1键3连回血吧，真的太不容易了。OK， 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